Nestled in the deep mountains in southwest China's Guizhou province, Jiangkou County in Tongren City has an ideal environment to grow tea. Many tea-producing companies have been dedicated to building it the capital of matcha in China. 贵茶的专属茶园都必须要经过欧盟、北美、日本的3大有机认证。我们每个茶园里面的这个草都是通过人工去除的。那么我们的土地没有使用过任何的农药。这个车间拥有年产4000吨精致抹茶生产线和最先进的智能拼配系统，能够把不同产区、不同茶区、不同品种的茶在统一的拼配，实现标准化的产品的输出。经过精致线加工出来的原料进入到我们的磨粉车间，在这里我们将把茶叶磨成1300度左右。这是什么概念呢？就是我们磨出来的茶粉比家里的使用的淀粉还要细10倍，它可以更利于人体的吸收，能够使我们的茶能够应用在饮食、食品、医药、化妆品多个领域。我们最终形成的成品就是我们的抹茶产品，在这个产品还要经过层层的检测，通过500多项安全指标检测，最终才能形成我们今天的这些产品。这些产品将逐渐的走向国内市场和北美、欧盟等地的数10个国家。